跟我学，保你过。大家好，我是郎老师。接下来我们一起学习乡村全科执业助理医师常见症状咳嗽与咳痰这一章节。还是先来看一下什么呀？大纲要求。我们对于概念和常见病因依旧是熟悉就可以了，而临床特点、诊断思路、处理和转诊是咱们需要重点掌握的部分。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概念。什么是咳嗽？什么是咳痰？咳嗽就是为了清出气道内的分泌物或者说是异物，它的一种反射性的呼气动作啊，呼气的动作。然后这个咳痰呢，就是借助我咳嗽的这个动作，把我这个分泌物从这个肺泡里，或者说这个肺泡里的渗出液给排出来。像这种，这就叫咳痰。在这个里头，我跟大家说一下啊，肺呢，它是有什么呀？有肺叶、肺段和肺泡组成。在这个里头，肺泡就是什么呀？像一串一串的葡萄一样，对吧？特别像，就像这个葡萄一样。而这个葡萄粒儿呢，就是我们每一个小肺泡啊，葡萄粒儿就是一个小肺泡。然后葡萄上的这些汁呢，就相当于咱们这些小的气的支气管啊，就像这些支气管。然后在这个里头需要说一下啊，葡萄粒儿里头有什么呀？葡萄粒儿里头有这些液体，对吧？你吃的时候，葡萄是不是有葡萄汁儿的呀？这个肺泡也是一样啊，它肺泡不仅仅只是一个空腔，它里头也会有一些分泌物，而它想要把肺泡里的这些分泌物给清出来，它就需要一个动作，就是什么呀？就是咳嗽啊，咳嗽，呼气的这种动作，像这种，这就叫什么呀？呼气的动作，咳嗽，然后借助这个力量啊，借助你使劲咳的这个力量，把我这个分泌物，支气管里的分泌物，或者说是肺泡里的这些渗出液给排出来啊，给排出来，通过这些管道给它咳出来。这就是咳嗽和咳痰啊。我们先来看一下这道题，咳嗽和咳痰当中说法错误，一定要记住啊，是错误的是什么？咳嗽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动作，这个没有问题，它就是什么呀？通过这个反射性的动作，把我这个气管里头的，或者说是什么呀？肺泡里头的这些分泌物给排出来。咳嗽呢，也是一种病理现象。然后再看，咳嗽的控制中枢在延髓，然后咳痰呢是一种病态现象。这些都是正确的啊！咱们都知道，在肺炎的时候，你特别容易出现咳嗽、咳痰，对吧？作为一个正常人的话，他很少说是什么使劲的在那儿咳咳咳的咳嗽。所以说，咳嗽是一种病理现象，咳痰是一种病态现象。而咳嗽的中枢就是在延髓，延髓在哪里？延髓就是你的后脑勺的部位啊，在这里就是你的后脑勺的部位。在这个部位，延髓是我们的生命中枢啊，它是属于咱们的这个脑干的一部分，它也是属于咱们生命中枢的一部分，所以它的控制中枢在延髓。然后呢，再往下看，胸膜疾病或心血管疾病不会出现咳嗽，这个很明显是错误的啊。就像咱们在左心衰的时候会咳粉红色泡沫样痰，为什么？因为这是一个心脏，对吧？然后这是心房，这是心室，心房连着肺动脉啊，肺动脉。当这个肺动脉的血当肺静脉，心房连着肺静脉。当肺静脉的血进入心房的时候，对吧？然后这个心房才能把血液填满。如果说心脏出现了问题，那好，这个那这个肺静脉的血就不容易进入到心房里头去。如果肺静脉的血不进心房，那就只能什么呀？淤滞在肺里头，淤滞在肺里头就会出现病变了啊，就会出现病变了。这些血淤在肺里就会出现什么粉红色泡沫样的痰。所以说，心血管的疾病是可以出现咳嗽、咳痰的啊。E 选项是错误的。好，我们往下看。临床表现，咳嗽的持续时间。根据咳嗽的持续时间不同，我们可以分为
急性、亚急性和慢性。急性咳嗽就是什么呀？你咳了时间小于3周啊，你就是什么呀？咳了2周就不咳嗽就好了，像这种就叫急性咳嗽。这个可以表现为上呼吸道的感染。什么是最典型的？就是感冒。感冒的时候特别容易出现咳嗽啊，这个时候一般你什么呀？1-2周就好了，像这种就叫急性的咳嗽。而还有一个什么 COPD 的急性发作，也就是慢阻肺的急性发作，知道就可以了啊，不用记住什么原因。好，亚急性的咳嗽，亚急性的是什么呀？就是3周到8周，它的病因多比较复杂啊，比较复杂。再就是慢性的咳嗽，慢性的咳嗽时间要超过了8周啊，记住这2个点，一个是3周，一个是8周，来区分是急性、慢性还是亚急性啊，记住这2个节点就可以了。慢性的里头有什么呀？像慢性支气管炎，慢性支气管炎它就是什么？咳痰喘啊，而且是什么呀？常年的这个咳嗽，常年的咳痰。像这是慢性的支气管炎啊，咳痰喘3年以上的这种咳嗽咳痰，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上气道的咳嗽综合征又叫鼻后滴流综合征啊，就是什么呀？感觉到鼻子里边老有东西往你的咽里边跑，然后有这种瘙痒感，于是就老想咳啊，像这种就是鼻后滴流综合征。像这个它属于慢性咳嗽，在这里大家需要掌握的就是慢性支气管炎属于慢性咳嗽，上呼吸道感染属于急性咳嗽，知道这2个就行了。好，我们看这道题，慢性的咳嗽咳痰最常见的原因是什么？我前面说了，记住一个慢性的支气管炎啊，然后咳嗽变异型的哮喘，这个就是什么呀？刺激性的干咳，这个也是属于长时间的，但是它多有一个诱发的表现，比方说遇到了冷空气，它这种什么呀？过敏源，它出现这种变异性的咳嗽了。它多会有一个诱因啊，再就是肺淤血啊，肺淤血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就我刚刚说了，心脏由于不能什么呀正常的工作了，血液进不了心脏，那只能淤在肺里呀，淤在肺里就可以出现咳嗽，咳粉红色泡沫样痰。急性的咽炎，急性的咽炎属于急性的咳嗽啊，急性的咳嗽，支气管扩张，支扩的时候也会什么呀？咳嗽，咳大量的浓臭痰，并且还可以出现卡血。所以这道题选择的慢性支气管炎，这是我前边提到的啊。我们再看一下咳嗽的特点。对于咳嗽的特点来说，首先看它是否伴有咳痰。如果说没有痰或者痰量特别少，像这种就叫干性的咳嗽啊。干性的就是什么呀？没有水分，所以没有水分就相当于没有痰液，所以干性的咳嗽就是没有痰。包括什么呀？咽峡炎啊，你这嗓子出现了问题，它涉及不到肺泡和支气管的分泌物吧？所以像这种情况下，它只是一种干咳啊，干咳。再就是支气管的肿瘤，因为什么呀？支气管认为自己这个气管里头有分泌物，于是它总想要把这个分泌物咳出来。事实上，这是个分泌物吗？不是，是长了一个异物，所以它永远也咳不出来分泌物，它就咳不出来东西，所以只是一个干咳啊，干咳。再就是有痰，有痰我们就叫什么呀？湿性的咳嗽啊，就是什么呀？湿就是有水，对吧？有水就相当于有痰，所以湿性的咳嗽就是有痰液。像这个支气管扩张的时候啊，支气管扩张的时候呢，会有大量的支气管里会有大量的分泌物，而且是什么呀？而且会有一些浓臭味啊。这个咳出来就是什么呀？大量的浓臭痰啊，浓臭痰。再一个就是肺炎，肺炎咱们知道这个肺泡里头它会有很多的分泌物啊，同时支气管肺炎的话，支气管里也会有分泌物，这个咳嗽的动作就可以把这些分泌物带出来，像这种它就是有痰液的。再就是看它的时间和规律，如果说是突发性的咳嗽，
你就不知道什么原因，突然开始咳咳咳咳不停，为什么呀？有可能你吸入了这种刺激性的气体。你比方说，你闻见了一个特别刺鼻的气味啊，你就感觉到嗓子这里特别辣得慌，于是就咳咳咳的开始咳，是一种正常的生理反射。再一个就是什么呀？你的嗓子里头有一个异物，你想要把这个异物什么呀咳出来，这也是正常的保护性的生理反射。于是你就不停的咳嗽，不停的咳嗽，想要把这个异物咳出来。像这也是属于突发性的咳嗽啊。再一个就是发作性的咳嗽，就是什么呀？它有一个诱因啊，也是有个诱因，像变异性的哮喘。当你遇到冷空气这个过敏源的时候，你就开始不停的咳嗽，这不是有一种保护性的了啊，跟它不一样，它是为了把这个异物咳出来，而这个是因为什么呀？是因为过敏导致的这种，所以它是变异型的哮喘，但是里头没有什么分泌物，于是只是这种刺激性的干咳。还有一个就是百日咳啊，百日咳，这是小孩最常得的一个感染性的疾病。再就是长期慢性的咳嗽。就像前面说的，慢性的支气管炎啊，慢性的支气管炎，尤其是这些抽烟的啊，长期抽烟的这些烟民们啊，它特别容易出现这种慢性的支气管炎。再就是支气管扩张，它们都属于长期慢性的咳嗽。而这个咳嗽伴声音嘶哑，为什么会出现声音嘶哑呀？可以是什么呀？这个肿瘤压迫了喉返神经。我们之前在声音嘶哑这一章节讲过，喉返神经受压迫是导致声音嘶哑最常见的病因啊，一定要记住。所以当咳嗽伴有声音嘶哑的时候，可能是支气管的肿瘤压迫了喉返神经导致的。再就是什么呀？鸡鸣样的咳嗽，就像什么呀？鸡叫一样啊，鸡叫一样。就像咱们这个气管受压啊，气管受压，这个正常的气管是这样的，对吧？现在我外边长了一个肿瘤，于是就不停的压迫我这一块，就导致这一块变得特别的窄。特别窄的时候，我总感觉到这儿特别的不舒服，于是不停的咳。同时，你虽然是不停的咳，但你会什么呀？感觉到特别的憋得慌。因为气管变窄了，对吧？气流就该受限了，空气就进不来了。空气进不来，是不是你就该表现出来就是憋得慌啊？于是又咳又憋得慌，就是什么呀？又咳又喘，像这个就会叫什么呀？鸡鸣样的咳嗽，又咳又喘啊，咳中带喘，喘中带咳。再就是金属音的咳嗽。金属音支气管肺癌压迫气管的时候，还是会出现什么呀？啊，金属的这种声音，就像什么当当当这种声音，它也是由于这个气流的原因所导致的。当你这个气管变得这是气管这里受压变得非常窄的时候，你这个气流通过这里会非常的困难，同时通过了之后也容易在这里形成一个涡流啊，形成一个涡流，就像什么呀？这儿有一个河道，河道里正常情况下是流着水，对吧？它就非常的顺利的在流着。忽然有一天，河道里有一块石头把河流堵住了。那我河流是不是就要这么绕道而流，绕道而流，在这里就很容易出现一个涡流。这个涡流其实就是金属音形成的原因啊。金属音咳嗽是由于气管支气管癌压迫气管所导致的。再一个就是咳嗽声音低微或者说是无力，严重的肺气肿的时候啊，就是什么呀？肺部就像吹气球一样，这些葡萄粒儿啊，这些葡萄粒儿变得非常大了，也就是肺泡变大了。肺气肿的时候呢，这个气泡由于什么呀？这个肺泡由于它被吹得很大，所以它这个弹性就没有了，收缩起来就会非常的无力，所以这种咳嗽的声音就非常的无力和低微啊，无力和低微。还有一个就是声带的麻痹。咱们前面讲来着，声带就是两个门，对吧？如果说这个门不动了，只有一个门在动的话，那你的咳嗽也就是什么呀？
非常没有劲儿的啊，两个声带都运动的时候，门正常打开的时候，你才可以正常的咳嗽。有一扇门打不开，你是不是就会咳嗽的非常不带劲儿啊？这个时候就是什么？咳嗽的声音低微或无力啊，或无力。好，我们再看一下伴随症状。如果说是咳嗽有发热，很明显这是什么呀？感染的表现了。一般有发热都是感染的表现，可以是什么呀？急性的呼吸道感染，就像感冒的时候你会发烧会咳嗽，像这种这就叫呼吸道的感染。还有一个就是肺结核啊，结核的时候我们都知道是低热乏力盗汗，对吧？它这个发烧是低烧啊，是低烧，所以肺结核也会有发热。伴胸痛的时候，肺炎的时候，你除了咳嗽之外，总感觉到什么呀？胸部闷闷的，特别不舒服啊，会有这个胸痛的表现。再就是支气管肺癌，由于你肺上长了一个肿物，这个肿物可能会侵及到你的胸膜，从而拽着你的胸膜往里凹。拽你胸膜的时候，其实你就会感觉到什么呀？牵扯到你的肋间神经，你就会感觉到痛啊，也就相当于是什么呀？家里在地里头铺了一层油布，油布上压了块石头，对吧？然后这个石头就相当于这个肿瘤，这个油布就相当于你的这个胸膜。这个石头压在这个塑料布上的时候，你会看到塑料布有一个坑凹进去，对吧？同理，这个肿物压着这个胸膜的时候，它也一样，所以它会有一个疼痛的感觉，胸痛的感觉。再就一个是什么？是气胸啊，气胸。咱们都知道气胸是什么呀？是突发性的一个胸部的疼痛啊，突发性的胸部的疼痛。在讲气胸的时候讲过这个，它是有胸痛的。再就是伴呼吸困难。呼吸困难是什么呀？就感觉自己喘不上气儿来，憋得慌。像这种就是呼吸困难最明显的一个表现。支气管哮喘的时候就是什么呀？你不停来回的倒气儿，但是实际上这些气儿真的就是什么呀？把这个氧气给你的血管了吗？没有，因为你倒腾的太快了，它这个气流还没来得及和你的这个血管去反应，就被你呼出来了。所以你其实感觉到是什么呀？机体是没有氧的，你自己感觉到是憋得慌的，会有呼吸困难的这个表现。气胸也是一样啊，也是一样。再就是卡血，卡血什么呀？支气管扩张的时候，它这个表面的血管。支气管表面的血管是会什么呀？会破裂的啊，破裂的。它表面这些血管破裂之后，血液就会进入到这个支气管里去，然后支气管感觉这个里头是有异物的，对吧？因为血液是液体，它是一个异物，于是你咳嗽就把它咳出来了。所以说支气管扩张的时候会有卡血。肺癌呢？肺癌也是由于癌细胞它侵犯到了你这个血管壁，然后导致了什么呀？这个血管的破裂。血管破裂进入到这个支气管腔之后，你就感觉有异物了，于是要把它咳出来。你咳出来的就是血啊，就是血，就是因为血管破了，血液流到气管里了，气管感觉认为是个异物，所以把它咳出来了，这就是卡血的过程。伴大量的浓痰，是因为什么呀？在这个支气管扩张的时候呢，它是一个感染，其实存在金黄色葡萄球菌的感染。如果说存在这个细菌的感染的话，它是一个化脓菌，它会什么呀？它会有一些分泌物啊，这些细菌它自身也会有一些分泌物，同时这个细菌侵犯了你的机体，白细胞这个卫兵怎么可能放过它呢？于是白细胞大肆的杀戮金黄色葡萄球菌，在它们对战的过程当中，也会有一些分泌物出现啊，这些分泌物到这个气管里头，然后被咳出来，就是什么？就是这个大量的浓痰啊，浓痰就是因为白细胞和这个金黄色葡萄球菌俩人在打仗的过程当中形成的这个浓痰。还有一个就是肺脓肿啊，也是一样。再就是伴有这个哮鸣音啊，不是哮基音，是哮鸣音，伴有哮鸣音。像支气管哮喘的时候就有哮鸣音。哮鸣音是什么？就是因为它这个肺泡里头有一些粘液，然后这些粘液
肺泡里头是有粘液的啊。这些肺泡里的粘液，当有这个气体过来之后，形成涡流而形成的这个声音，气过水声啊，气过水声，这就是由于它有分泌物所导致的杵状指。杵状指是为什么呀？咱们都知道，全身都应该有氧气的供应，然后你的身体才会有养料，才会好好的干活。但是在你的手指末端，由于是一些末梢的循环，就是这些血管太细小了，然后呢，这些氧老是供应不到这些细小末支的这些小血管里，供应不上来之后，你的什么呀？这些指头就会缺氧，对吧？缺氧就会发紫，发紫之后就不好好，就变成一个小棒槌一样啊，小棒槌一样。这就是什么杵状指，是由于它末梢循环不好所导致的。慢性的肺气肿和支气管扩张的时候，都存在末梢的血供不好啊，血供不好导致缺氧，然后导致的杵状指。好，我们往下看咳痰的性质。咳白色泡沫样的黏痰啊，白色泡沫黏痰，就为什么是白色泡沫黏痰呀？在咱们支气管炎和支气管哮喘的时候，我们先说支气管炎。支气管炎都说了，它是一个炎症，对吧？炎症的话，自然是有细菌的感染，或者说病毒的感染。这个时候呢，我的白细胞就要出动了，出动就要和它们打架，打架就会有分泌物，这些分泌物就是粘液啊，就是粘液，所以它咳出来的是白色泡沫样的粘痰。还有一个就是黄色脓样的痰，化脓性的感染。这个感染是什么？就像金黄色葡萄球菌，它多是一些化脓性的细菌啊，化脓性的细菌，就像金黄色葡萄球菌，它会分泌一些这些物质啊，会分泌一些它自身的物质，同时还有什么呀？白细胞，然后巨噬细胞，这些细胞都要动员起来和这个金黄色葡萄球菌去打架。为什么叫金黄色呀？因为它的分泌物其实都是什么呀？这些黄色的东西，所以你咳出来的就是黄色的脓样痰，是和这个细菌和感染的细菌有关系啊。为什么有一个菌叫什么？叫铜绿假单胞菌，就是因为它这个菌啊，它也是什么呀？它分泌出来的东西其实就是什么？当你咳出来的时候，它其实是带有一些绿色的啊，绿色的。所以像这种就是什么铜绿假单胞菌，其实就跟这个菌的性质有关。金黄色葡萄球菌，它多咳出来的是黄色的脓痰啊，黄色的脓痰。粉红色泡沫样痰是为什么？就是因为肺水肿。我前面说了，心脏不能好好干活，所以说肺部的血液进不到心脏，全部淤滞在肺泡里头，全部淤滞在肺血管里头。正常的情况下，这是一个肺泡，肺泡的外边会有一个什么？会有一个血管啊，会有一个血管。然后呢，肺泡内的氧气进入到血管里头去，血管里的二氧化碳，然后进入到肺泡里头去。它们这是一个正常的交换啊，正常的一个机体交换。现在怎么样了？现在这些血液就在这个里头淤滞着，然后不能进行正常的流动啊，就像一条小河，它正常的是什么呀？往前缓缓的流淌着。如果哪一天你把河给截住了，然后这些水不能往前再流了，于是就变成了一滩死水，对吧？这个也是一样啊，也是一样。如果说这个血液不能够正常的流动了，全部积集在肺这里，它也就会形成一滩死水一般。然后这里边的细胞也会跑到肺泡里头去，然后这个时候呢，它咳出来的其实就是带血的啊，带血的，又有血又有分泌物，这个就是什么？粉红色泡沫样痰啊，粉红色泡沫样痰。肺水肿的时候会出现。铁锈色的痰是什么？大叶性肺炎。肺炎链球菌感染的时候可以导致大叶性的肺炎，它通常累积的是整个肺叶啊，整个肺叶。这个时候为什么是铁锈色的痰呢？就是因为这儿有巨噬细胞，巨噬细胞把我的这个什么呀，把我的这个红细胞给吞了。
吞完了之后呢，它自己消化了消化，把血红蛋白也给消化了。消化了的这个血红蛋白，它就是什么？铁锈色的啊，铁锈色的。所以说你咳出来的这个铁锈色的痰，其实就是因为巨噬细胞把我这个血色素给消化了导致的啊，导致的。这是大叶性肺炎。而黑色或灰白色的痰是什么？就是霉尘肺和各种稀肺，其实就是什么呀？你每天在这个工厂里边啊，在尘土飞扬的泥沙场里边工作啊，尘土飞扬的泥沙场里边工作，每天都把这些颗粒吸进你的肺里头去。那好，那这些颗粒在你的肺里头其实就是一个异物，然后你觉得它是个异物怎么办？把它咳出来，咳出来的这些里头其实是带有这些异物的，所以它才会是黑色或灰白色，就是因为你吸进去的这些颗粒所形成的。再就是红色胶样痰，这是肺炎克雷伯杆菌导致的啊，一定要记住，老师画黄色的部分是最容易考到的部分啊。红色的胶冻样的痰，它就像什么呀？这个红色的果冻一样啊，红色的果冻一样，就是跟这个什么肺炎克雷伯杆菌有关系，还是跟这个菌有关，所以咳出来是这种痰。再就是果酱样的痰。它也是和肺吸虫病有关，是由于这个肺吸虫，它这个寄生虫破坏了你的肺里边的血管，所以说它才会出来这种果酱样的痰啊！一定要记住，这些痰液为什么会是这些性状，就是因为和它们后边的疾病有关系，尤其是对于这些细菌而言，每个细菌它由于自身这个细菌自身的原因。所以说它咳出来的痰液是具有代表性的，因为每个细菌它的代谢物质不一样，它的正常的这个细菌的生活方式不一样，所以说它咳出来的痰液就不一样。金黄色葡萄球菌多是黄色浓臭痰，而这个大叶性肺炎，也就是肺炎链球菌，它咳出来的是什么？是铁锈色的痰，而对于肺炎克雷伯杆菌就是红色胶冻样的痰，肺吸虫就是果酱样的痰，所以把这几个感染的细菌记住啊，这个是最常考到的部分。好，我们看一下，还有一个性质是什么呀？除了颜色之外，它还有性状的不同。如果说是稀薄的痰的话，就是肺泡细胞癌。稀薄的痰多是由于肺泡的渗液啊，肺泡的渗液是比较稀薄的。支气管咳出来的一般是黏痰啊，一般是黏痰，支气管里是黏痰，肺泡里边是比较稀薄的痰。还有大量的脓性泡沫痰，一般脓性的话，咱们要记住，它和感染都会有关系，像肺脓肿和支气管扩张。清水样的痰里边有粉皮样的囊壁，这个是什么呀？粉皮样的囊壁证明里边有一些组织，这些组织是什么？就是肺包虫病啊，肺包虫病其实就是什么？肺包囊虫是这个虫子啊，是肺包囊虫这个虫子。这个虫子是粉皮样的囊壁啊，粉皮样的囊壁是这个虫子的壁，是这个虫子的壁，所以它才是什么呀？粉皮样的啊囊壁。记住这个点啊，记住这个点，这也是咱们考试可能会考到的部分。好，我们接着往下看这道题，下列疾病对应的咳痰特点，错误的是什么啊？错误的是，我们先来看支气管肺泡癌是大量白色泡沫样的痰。这个没有问题啊，前边说了，支气管肺泡就是什么呀？这些小的气管和这个什么呀，下边就是肺泡，就像我前边说的什么，咱们这个葡萄啊，葡萄是有一小支一小支的，上边很多葡萄粒儿，葡萄粒儿其实就是肺泡，这些小支就是细支气管啊，细支气管，像这个细支气管样的，它多是由于这些什么呀，末节的肺泡，或者说末节的细支气管，它们一般都是泡沫样的痰，而且是白色的啊，白色的。急性左心衰，前面说过，由于心脏不能好好干活，血全部淤滞在肺里头，出现了粉红色泡沫样的痰，没有问题。铁锈色的痰，说了，肺炎链球菌肺炎导致的，肺炎链球菌导致的大叶性肺炎引起的这个是
铁锈色的痰啊，铁锈色的痰不是肺炎葡萄球菌，是肺炎链球菌肺炎。而砖红色胶冻样的痰是肺炎克雷伯杆菌肺炎，没有问题。脓性痰，吸入性的肺脓肿。肺脓肿的时候可以是金黄色葡萄球菌感染引起的，所以它会是脓臭痰，黄色的脓臭痰啊。选 C 没有问题。我们往下看诊断思路，诊断思路和其他的一样，都是先要什么呀？病史采集，先问现病史、既往史和个人史。问完这些病史，开始进行体格的检查。生命征啊，因为它可能会出现呼吸频率的改变啊。如果说是左心衰引起的肺水肿导致的粉红色泡沫样痰，有左心衰还可能出现心律的失常啊，心律的失常。再一个就是查体，我们需要进行肺部的视触叩听啊，肺部的视触叩听。如果气胸的话，你有一侧的胸廓可能是增大的，对吧？然后听的话，可能呼吸音是消失的，对吧？如果说要是这些炎症，肺部的炎症的话，你有可能就会听到什么罗音呐。如果说是支气管哮喘，还可以听到哮鸣音呐。像这些，这都是有查体的可以查到的啊，查体可以查到的。辅助检查，如果说我们查一个血常，它是肺炎，查个血常规，白细胞就有可能升高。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呀？拍一个胸片，看看它是不是肺部存在阴影啊，肺部存在阴影。再一个就是什么呀？还可以做一个肺部的 CT 啊，肺部的 CT， 看看是不是肺里边长了个肿瘤，这个都是可以的啊。生化和影像学的检查，其中辅助检查和查体不详细跟大家讲述啊，在这里我们主要讲病史采集部分。好，我们看一下诊断思路里边现病史。现病史这一部分，我们先要知道他咳嗽的这个病程。它是急性的咳嗽，是小于3周的，还是亚急性的3到8周的，还是慢性的超过8周的呀？然后通过这个来筛选出来一部分疾病，对吧？你像上感，也就是什么呀？感冒的时候可能1、2周就好了，对吧？像这种就是急性的咳嗽。慢性的支气管炎反复的，这是什么呀？3年、5年反复的这种咳痰喘，它就是慢性的咳嗽。所以说，根据这个来判断到底是哪一类疾病。再就是咳嗽的特点，看它是这种突发性的咳嗽啊，还是这种发作性的咳嗽啊。如果说是这种什么呀发作性的咳嗽，看看它是不是有这些什么变异性的哮喘啊，有这些过敏原所导致的。然后再就是伴随的症状，是伴有卡血呀，还是伴有发热呀？再就是咳痰的性质咳出来的是黄色的浓痰呀，还是粉红色泡沫样痰，还是铁锈色痰呀？这有对应着出来不同的疾病了，对吧？诱发的因素，它是由于淋雨之后导致的这个咳铁锈色痰吗？如果这样，可能是大叶性肺炎。如果说它是由于冷空气吸入了，从而导致了刺激性的干咳，它就有可能是变异性的哮喘，对吧？诱发的因素再就是相关的鉴别问诊，看它是不是有流鼻涕和咽喉的疼痛一般流鼻涕和咽部的不适，我们多考虑上呼吸道的感染，就像感冒感冒。如果有发热、寒战和胸痛，看看是不是有肺炎，拍个胸片就可以断定。但是咱们小门诊一般不会有这个，是吧？我们就可以通过它咳嗽出来痰液的性状，测一测它的体温到底在多少，然后看看它的这些症状，从而来判断是不是肺炎再就是盗汗、体重下降，像低热、盗汗、乏力、体重下降，我们先要考虑到是结核。如果说是什么有体重明显的下降1个月内瘦了20斤，并且还有什么呀刺激性的咳嗽，还有这个什么呀干咳不吐痰，它这个发烧呢是什么呀？也不是这种低烧，是偶尔发一次烧。这个情况下，我们要考虑它是不是恶性肿瘤是不是恶性肿瘤。再就是胃灼热总感觉到什么呀？这里烧得慌整条都烧得慌。这个时候可能什么呀？胃食管反流胃食管反流。再就是进食或饮水的时候发生了这种吞咽困难或窒息性的发作，是不是误吸了，对吧？
有的人吃着饭，很容易把饭呛到嗓子眼里去，于是不停的咳咳咳，这其实就是误吸的一种啊，是由于你的食物进入到了你的气管，而你的气管想要把这个东西排出来，于是就不停的咳嗽，用这个压力把这个东西喷出来，像这是误吸啊，误吸。好，再看一下既往史。当出现这个什么呀，呼吸道感染的症状情况，就是什么？看看他之前是不是一到冬天特别容易得肺炎，机体免疫力差，对吧？啊，一到冬天就容易感冒啊，这也是机体免疫力差。问问他之前是不是有这些表现？再就是过敏史和哮喘史，看看他是不是对某种物质过敏。就像冷空气来袭的时候，就会出现什么这些咳嗽，而且是刺激性的干咳，不停的咳，但是吃点药就能好了。吃什么药啊？就是吸点沙丁胺醇就可能好。像这种其实就是变异型的哮喘啊，变异型的哮喘。再就是 COPD 或食管反流性的疾病啊，这也可以引起咳嗽。结核的时候也可以引起咳嗽，而且这个如果说它处于一个什么正在发病的过程当中，它咳出来的这个里头还是带有结核杆菌的，而且是具有传染性的啊，具有传染性的，所以一定要问他是不是有结核病史。HIV 感染的时候，机体免疫力低下，由于免疫力低下，很容易导致肺部的炎症，所以它很容易出现感染啊。HIV 其实杀掉的是谁？就是我们机体的卫兵白细胞啊，白细胞。然后当它把这些白细胞都干掉的时候，机体没有人去打仗了，那这些病毒一来，肯定就开始在你的机体里肆虐了啊，就开始肆虐，所以你就会很容易被感染，很容易生一些什么肺炎呐，对吧？这些疾病啊，而且这些疾病有可能是致命性的啊，致命性的。再往下，有没有吸烟史啊？长期的烟民最容易得支气管炎啊，慢性支气管炎啊。然后药物的应用史，像 ACEI 类的药物 ，ACEI 是什么呀？就是咱们的降压药物里头啊，降压药物里头呢 ，ACEI 类的最容易引起刺激性的干咳啊，刺激性的干咳。所以说要问它的药物使用史啊，药物使用史特别强调 ACEI 啊 ，ACEI。好，我们往下看这个。对于处理原则来说，我们一定要记住4个字，就是对因治疗啊，针对他的病因去治疗，不要只是什么呀，说这个人咳嗽了，我们就给他用上止咳药，这是不可取的，因为咳嗽本来就是一种保护的一个生理性的反射啊，一个反射，就像你异物吸进去了，如果你强行镇咳的话，你这个异物又咳不出，又出不来，卡在这里，就有可能导致窒息。所以说，当你用止咳药的时候，一定要明确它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咳嗽，我们一定要对因治疗，而不是对症治疗啊。如果说这个人他的咳嗽证明了是什么呀？啊，不是这些异物引起来的，确实也应该止咳。这个时候我们用的镇咳药可以是什么？啊，可以是这两个反了啊，这个是镇咳药，然后这个是祛痰药啊，这俩换一下，这个是祛痰药，啊，这个是镇咳药，这个是祛痰药。镇咳药的话有什么？有右美沙芬和这个可待因啊，可待因。右美沙芬它比可待因好的一个地方是什么呀？右美沙芬它们俩都是可以抑制中枢的这个延髓的咳嗽的反射的啊，也就是说这俩都是从你的大脑水平去止咳啊，都是从你的大脑水平去止咳的。而这个可待因它具有成瘾性，而右美沙芬没有成瘾性，所以临床上多采用右美沙芬，而很少用可待因啊，一定要记住，它们两个都是从大脑的级别去止咳的。而吗啡和美沙酮属于什么？属于这个也是属于什么呀？这个也是属于这个可以引起成瘾的啊，成瘾的，包括罂粟壳啊，罂粟壳，像这个。它们都叫阿片类的，阿片类的。记住一个点，罂粟壳就是什么呀？咱们通常所说的毒品。然后你吸多了之后，很容易上瘾，对吧？飘飘欲仙的感觉。吗啡和美沙酮一样，
这俩也是吃多了很容易上瘾啊，很容易上瘾。所以它们两个其实属于管制类的药品啊，管制类的药品你一般不会吃到啊，不会吃到，这是镇咳的药物。而对于祛痰的药物来说，有一个愈创甘油醚，这个就是什么呀？让你的气道得到润滑，把这些痰液咳出来啊，咳出来。再就是溴己辛啊，溴己辛，这也是祛痰的。咱们一般来说，什么盐酸溴己辛静脉漱的时候，祛痰效果会比较好啊。再一个就是雾化吸入，其实雾化吸入的是什么呀？就是生理盐水，也就是氯化钠，它变成气雾剂的形式进入到你的这个气管里头去，也就是什么，使你的气管得到湿化，使那些黏痰吸了之后，从而你咳嗽就把它咳出来了。其实它的作用就是把你的这些痰液稀释掉，稀释掉了才容易让这些痰液被咳出来啊，这是雾化的作用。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呀？糖皮质激素的吸入剂和支气管舒张剂，这两个多用于支气管哮喘啊，支气管哮喘。这个里头像沙丁胺醇啊、异丙脱溴胺呐，这都是咱们在支气管哮喘当中最常应用到的药物啊，最常应用到药物。这是针对支气管哮喘的。还有一种，如果说你确实不知道他的咳嗽咳痰是有什么原因引起来的，这个时候怎么办？经验性的去治疗啊，经验性的去治疗。就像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我们可以给他用上抗组胺药物啊，这个可能是由于过敏的原因引起来的。这个时候用上抗组胺药物，就是什么呀？抗过敏的啊，抗过敏的。就有可能阻止他这个咳嗽继续咳下去啊，这是针对病因的治疗，一定要记住，一个是什么呀？一个是镇咳，镇咳的时候一定要记住，不可以随便给它应用，必须是在咳嗽确实止不住的情况下才可以用镇咳药啊，镇咳药，而且千万不可以选这个吗啡、美沙酮和可待因，因为它有成瘾性，除非你万不得已才去用这几种药物。再就是祛痰的药物，祛痰的药物有这个什么呀？愈创甘油醚呀、溴己辛呀，还有雾化吸入。雾化吸入其实就是稀释痰液啊。再就是糖皮质激素和支气管哮喘，它们用于的是这个支气管啊，还有这个什么呀？支气管舒张剂，它们用于的是支气管哮喘啊，支气管哮喘。好，我们看一下转诊，什么情况下我们要往上级医院转？就是有危险的症状和体征。什么是危险的症状和体征啊？就像呼吸困难，这个病人已经憋到不行了，很明显你就不可以再给他治了，赶紧转上级医院查明原因进行救治，以防他什么呀窒息而死啊，窒息而死。再一个就是慢性的发热啊，像这种。像结核也不是你能治的，因为一般结核它要真的是有一些症状，就有可能是什么，是一个正在发病的状态，有可能会引起感染，所以必须让他去结核医院去治疗。再就是体重下降啊，明显的体重下降，尤其是老年人明显的体重下降，可能是属于肿瘤所导致的，这也不是你能治疗的范围。再就是卡血和淋巴结的肿大。像卡血的时候多是什么呀？尤其是支扩的大卡血。如果说是支扩导致的大卡血，这种血管你是止不住血的，必须让他去什么呀？去大的医院里头治疗啊，不然就有可能会是什么呀？这样的大卡血导致误吸，导致他的死亡啊，导致死亡。再就是诊断不明确或对症治疗效果不佳的严重咳嗽，就是这个病人不停的在咳，然后你用什么都不管用的情况下，赶紧去转上级医院，然后他们可以用镇咳药物，像吗啡和这个可待因，他们是可以用的，而普通的门诊的这些大夫，也就是什么呀？咱们村医和这个社区诊所的大夫，他们是不具有麻醉处方权的，他们不可以随便注射吗啡啊，不可以随便注射吗啡，所以这些人只能去大的医院治疗。再就是结核或肿瘤，这些不是你能治的，对吧？这是上级医院才可以治的。再就是哮喘、胃食管反流、鼻窦炎等，需要明确诊断。也就是说，你自己上来你不知道它到底是不是哮喘，还是说它只是一个什么呀鼻窦炎导致的。当你不知道是哮喘还是鼻窦炎的时候，到上级医院去完善相关的检查。
再一个就是患者或家属要求，我不想在这儿治了，我虽然是一个咳嗽，但是我是长期的干咳，我怎么也止不住，你给我用这些药物都不管用，那好，我就要求去上级医院。这个时候你必须满足他的要求，让他转上级医院啊，转上级医院，这是转诊的5大指征啊，转诊的5大指征。好，我们今天的课程就讲到这里，同学们这节课需要掌握的还是后边的临床表现，然后还有就是什么呀？诊疗的过程和这个处理和转诊部分。好，同学们，下节课再见。